瓣膜腱索断裂听过吗？咳嗽恐造成心脏问题。年初走路的时候会喘，到大医院去做更深入的检查，医生说我的是2间瓣膜的腱索断裂。瓣膜底下有很多像雨伞的那个伞架，如果你是撞击或者是感冒很严重的时候，一直咳嗽，用力的过程中有一根就啪嚓就断掉，它就会造成血液滞留在那边，心脏一下就开始肥厚起来，产生心律不整。今晚10点，东森综合台32频道，医师好辣。